亲爱的朋友，请不要问我选哪位，我只能告诉你，我会去投票，用手中一张小小的票，去点亮信念的微光，不分昼夜。亲爱的朋友，请不要问我信哪个神，我只能告诉你，我心怀敬畏，在天地之间寻求真理，默默祈祷，脚踏实地。亲爱的朋友，我很明白，你和我一样，心意相通，在这广袤的尘世中追寻，希望世界更美好，自己更进步。我们努力前行，携手并肩，无论风雨都不曾改变。愿这世界因我们而更加温暖，愿我们彼此鼓励，共同向前。